我发现其实市面上引进版权的绘本还是占多数的。那这个时候，其实作为一个妈妈啊，或者作为一个文化的教学者，其实我觉得这是一种使命感，就是那我们要为中国孩子创造中国的精神粮食。好，所以这也是我一直以来深耕在这个领域，然后不断的对中国文化作为对象，然后把它创新演绎成适合今天孩子阅读的绘本的这样一个初衷。我们用到各种比较中国的美学语言创作的绘本，比如说用到刺绣来做绘本，还有水墨来创作绘本等等，就是在内容和形式上一直在做更彰显中国文化特质的这样的探索。随着中国的免签政策，然后在 TikTok 上越来越多的海外的人们看到中国的衣食住行，所以他们也会对中国人的生活会感兴趣。相应的，中国美食系列的绘本啊，中国神话的绘本啊，也会成为他们满足兴趣的这样一个读物。